这是庄世光老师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唐诗三百首卷二第82首《行路难》之一，李白。行路难，三首，离别。金樽清酒多少钱？玉盘定休叠万千。千杯多地不能歇，不减数个心茫然。欲多红鹅冰心穿，江边太行霜天。寒来水调撇客扇，挥袖神酒望日边。行路难，行路难，多知路艰难在。江风破浪会有时，别挂英皇借沧海。完。LibriVox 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